欢迎来到山楂树下音乐园计划。我们这里缺少的一位歌手去哪了？这首歌我自己写的，谁让谁拿走？给我一个灭掉世界的高音。我是来表达合作意愿的。OK 的话，希望你。有没有你觉得 A 就是绝对不想给他的那个歌手？哇天哪！我喜欢很好，对，我想听这个问题。我想，那有没有你觉得 A 就是绝对不想给他的那个歌手？你不是已经站起来了吗？你不是已经站起来了吗？你继续吧，王子。我继续，那我就直接公布我的答案好吗？公布之前，我不在意，随便你。看着好一击，好，看一下，你说吧。你小子。听到的话，有听到的说，听到的歌，听到的唱着，听到的灵魂，听到的火，自我肆意拉扯。是音乐园计划第二期将在今晚21点播出，周深将演唱歌曲《情岛之间》，听说还上了强度，真的很期待今晚的表演。周深9.29赫兹演唱会杭州站第二日于8月24日开唱，气氛火爆依旧，座无虚席。周深杭州演唱会23日首唱了《缝合》，24日又唱了《空壳》，25日凌晨新专辑 Track 11《没关系》正式上线。请注意，《没关系》的英文是 Life is like a box of chocolates， 所以歌曲介绍最后有这么一段话：幸福机器人环视着空荡荡的货架，他满意的点点头。研发了那么久的新口味果然很受欢迎，明天也要再努力一点才行呢，不知道大家怎么理解呢。再说24日演唱会上的空壳，当大屏幕打出3个质疑：唱歌没有感情啊，只有唱功没有自己，周深又不会写歌怎么算歌手，突然想到当初那个因为害怕被质疑而躲在屏幕后唱歌的男孩，早已经蜕变成了敢于直面一切和不畏一切质疑的冒险人。他明明说着很荣幸能做你们的空壳，所以我是一个收获满满的空壳，可是为什么感觉破碎感那么强呢？真的是又好听又好哭。想旁边的小朋友一起啊，你们是一起来的吗？哦，他们是你的两个宝宝。后面谢谢。好，那你们三位旁边这位不会是整整齐齐起来，嘿，少管我好不好？哇，小新女士好幸福，你们怎么这么好？是谁提出先要来看我演唱会的？他们都穿的是一系列的衣服，一起提出，全家都喜欢我啊！今天这一场知足了，你们自己玩吧。哎呀，那全家人要一起喊出最大声哟。先生怎么称呼啊？小新的先生，好棒。宝宝怎么称呼？小朋友，小男孩啊，小明应该怎么称呼？给我简单点的名字。圆圆，哦，小妹妹呢？秘密。Kimi。哇啊啊！我要听，是那个 Kimi。所以这位先生怎么称呼？好的，你是背后的男人。好没有默契的一家人。广州的。刚才漫过人生路，你有跟着唱吗？要说你诚实呢，你摇了个头；要说你不诚实呢，你后面又点了个头。啊，你不熟悉，你作为一个广东的名声。好的，那你听我的歌听多久了？10年。叫你小心，我以为是你让我小心。我还说好贴心的朋友。小心你好。
你是来自哪里的？再说个好玩的事情，杨幂竟然去了周深杭州演唱会，还带着应援棒在现场自拍。在互动环节，杨幂大喊少管我，为周深新专辑同名歌曲打歌，而周深也回复他的经典梗，你没事吧，这算不算天亮开大，哈哈。而因为设备故障导致荧光棒无法点亮，在米子们手机组成的星海里，听着周深说没有荧光棒也没有关系，因为你们会发光，何尝不是一次极致浪漫。谢谢大家，今天还有一个特别感动我的瞬间，就是很多人拿手机打开他们那个手电筒，但是就有的地方可能一下哎这边灭了，或者那个地方的地方灭了，另外一个地方又会亮起来，我在想灭了是不是因为手机太热了。都用这样有点青涩又略带一些笨拙的爱在包裹着我，我觉得它非常非常的珍贵，谢谢你们，谢谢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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但是我希望你们不要把手机电量全部耗光了，人家要打车回去，好好照顾好自己好吗？演唱会不仅是一场视听盛宴，更是一次心灵的触碰与共鸣，它让我们见证了在这个快节奏的时代里依然存在着那份纯粹而深刻的双向奔赴。周深的演唱会注定难以忘记，看得最多的是这一段话，电波会被干扰，但爱和浪漫不会，五万多人用点点星光照亮别人，让自己的心很敞亮。大家有没有觉得这一场意外格外的美，成就了一场独一无二的演唱会，是专属于周深和爱音乐的人的星空。每一首歌曲结束，他都深深向着各个方向的观众鞠躬致谢，用他的方式回应着四面八方的爱意。杭州场结束后，9月7日，周深即将在沈阳开启自己的第十一场演唱会。9月21至22日，也将在北京鸟巢连开两场。沈阳场票已秒罄，北京场将在8月28日晚8点开启售票。周深的巡演从南方开到北方，一路上经历了暴雨、台风、酷暑，终于迎来了秋高气爽的九月。期待周深的沈阳场、北京场演唱会给大家带来的惊喜。的时候刚开始啊，要说这么多句，我跟深深说，我说你帮我录一点奇怪的好玩的东西，然后之后就在我这手机里，跟大家放一放，这个就叫做报复。送给雷哥，你是人吗？现在的钱雷也越来越不好欺负了。昨天的短裤去哪儿了？反而让我回到了一段我自己小时候在自己长大的那个家乡的一段回忆。我记得是应该是我的亲戚，我忘记是姑妈还是谁，就他会背着我去隔壁村去看，可能隔壁村他们正在表演那个京剧的一个舞台。我同学觉得，因为你们经常说是我把你们带去了一个新的地方，去到新的那个地方，但其实一直都是你们带我去到了新的地方。然后感觉就突然像是你们才是我的那个带我去看世界的那个亲戚，我在你们身上感受到的那一份来自亲情的温暖。